头转到台湾，再次提醒大家，飞的台风呢，外围环流带的瞬间强风绝对是不可以轻忽的。在南部高雄，现在展出的黄色小鸭第二次遇上了台风，不过这一次呢还不到小起标准的5级风，所以是继续的展出。但是瞬间强风今天还是让一位来赏鸭的小姐她走路不稳摔伤了，手腕骨折，被紧急送医。 黄色小鸭展出会场，一名女子突然倒在地板，动弹不得。我手不会动了，手不会掉了。这位绑马尾的小姐表情痛苦地按住自己的左手，手背软弱无力，是骨折了。她的手踢到那个地上，刚刚没有立石头。原来这位小姐不小心踩到石头，加上瞬间强风，让她站不稳跌倒。 救护车急忙开进来，将她送医。光荣码头的风真的很大，路树大力的摇晃，地面风沙滚滚，大家伸手遮住脸挡风沙。连主角黄色小鸭也在海面摆个不停。 但市政府评估，黄色小鸭顶得住强风，要继续展出，暂时没有要上岸消气。而高雄市区这棵大树就没有小鸭强壮了，整棵被强风连根拔起，挡住了人行道，连地砖都隆起来。虽然台风没有逼近南台湾，但高雄最大的阵风也有7级，真的也度过了风波不断的下午。记者古先荣、浩北许文南高雄报道。